长辈们因为年纪大呢，四肢经常比较没有力气，外出行走不方便，都得靠电动辅助车才可以移动。由于车速较为缓慢，辅助车在法规当中呢被归类为是行人范畴，但是实际走访街道，还是不少老大人就把辅助车当作汽车在开，穿梭在马路上的车阵当中，非常危险。花莲警方也呼吁务必遵守交通规则，以免发生意外，也会吃上最高3600元的罚单。电动辅助车行驶在马路中央，遇到左转的排队车潮，还直接跨越双黄线，逆向要抢快通行，这种险象环生的画面就出现在花莲市的日常。他们会突然挡在路上，然后骑很慢，骑太快的话，可能会突然被他们吓到，会来不及刹车。许多长辈因为年纪大，四肢较为无力，外出行走不方便，都得依靠电动辅助车才能移动。由于车速较为缓慢，辅助车在法规当中被归类于行人的范畴，但实际走访街道，还是有不少老大人把辅助车当作汽车在开，穿梭在车阵当中，可以说是相当危险。本案违规行为可依《道路交通处罚条例》78条一项二款或三款予以裁罚。若是不合格的个人行动辅具行驶在道路上面，则视同非属汽车或动力机械载具，可以处以新台币1200元至3600元。花莲分局则呼吁用路人务必要遵守交通规则，辅助车违规上路，除了增加意外风险，还会被处以新台币1200元以上3600元以下罚锾。家中如果有长者或行动不便者，都应多加留意，尽可能由家属陪同外出，以免发生危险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